本节目由欧莱雅美发挑战不同秀发问题冠名播出。哎呀，先从腿开始。好，风风腿，一步登天。老板，我这点到位不到位？你们到位了。好，到位对了。好好好。你在学多少年？我学一下午啊。啊，我感觉他新手。啊，摁不会，我学这两年摁不会。啊，你这玩意怎么样？啊，我觉得目前还行。还行，我们还有个新来的女技师，那个是。可以试试。可以试试啊。啊，你等着我给你教去啊。行。哎，是不是该我了？好嘞。客人想用女技师。啥？我不去。我跟你说好了，别我不去。干活赚钱。我不去。不是你，那这赚谁的钱？算你的，算你的，都给你的啊。都算我的。你求我。我求，我给你赚钱，我求你，求你帮你赚钱啊。啊？客人想换女技师试试。换女技师，咱们公司有规定，你不知道吗？你这属于推桌。啊，这要是罚款的啊。罚多少钱？罚500。我们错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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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错了，这不允许的。你明白吗？再给我们次机会好吗？再给我们次机会。求你了。这个公司的这是最基本的，是不允许的。那规定就是规定。对，但是你犯错误就要惩罚。对对。所以罚我吧，让他先去给客人按摩。好，不允许，不允许啊，不允，绝对是不允许的。你咋办呀？自己去跟客人解释去。啊，哎，回头下过来找我。把你挣点钱都难了，让回去按着，你回去歇着吧。来来，我错了，别罚他了。一会儿要交罚款。求你了，一会儿要交罚款。我求你了，我们错了，不求你了，公司的公司，求你了，擦了嘿呦，擦了。没有规矩不成方圆。您说的对，您不觉得您今天又帅了吗？我再找你，一会儿再找你。好嘞，我给您唱首歌，不行？回去休息。好嘞，擦了嘿呦。我又回来了。哎，什么情况？你小女孩上钟了。没人呢。我接着给你按吧。来吧，来后背吧。来后背，按后背，来来来。好嘞，谢谢啊。好，谢谢。又是一身汗，太累了。皇帝之去细雨山沟，上鱼河创作安排。你们的工作太辛苦了。房间一号向林香做词吧。啥词？多少钱？学生在练什么？先说去学武收脚，学武收脚。今天3号，这里1号，鱼鱼和尚说。很甜啊！我求你了。哎呀，上钟。我求你了，你去吧。打招呼，我干活嘛。求你了，你打招呼，我剩下活交给我。你好，哎呀妈呀，怎么认识？穿衣服呢？喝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啊，就打招呼。你好，我是3号理疗师，然后很高兴为你们服务。彭总说啊。到重的时候我们再换回来行吗？我给你踩踩吧，舒服吗？那你这要给谁踩的？好吗？到没到位？还行。1、2、3，谢谢你。记得帮我跟经理说。好，谢谢。擦了嘿呦。哎呦，我一头的汗。你才知道我有多累吗？你看看我这脑门的汗。一起唱首歌吧。一起唱首歌。对，相信我们自己的歌吧。对，行，就是我们每次点名唱的歌。相信自己，好吧啊。一二唱。
向真相天和太阳肩并肩，世界等着我去改变。我相信我就是我，我相信今天，我相信青春。火箭九二，火箭九二，刘双点灯，刘双点灯，项目待定，打水啊。嗯，饭也吃完了，活也干了，谢谢大家对我们的照顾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拜拜，拜拜，然后有事可以来我们万事屋找我们玩，有事来找我们啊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